把闪光灯摇摆起来好吗？看一下大屏幕，找到你们自己。不用打，先看。嘿，杭州，这首千禧年代送给你们。耶！哇！我以前从朋友口里听说你要去那外地，我只是想说这哥们一定比我深情，眼前回忆历历在目，已来不及去珍惜。感谢你陪伴的时光，我早已注定分离。我想他会好好照顾你，不像我太任性。一颗心它无不能给我制造许多问题，才能藏在我的心间里的你的身影，哪怕能有那么多。只剩个甜蜜，倒立在你的眼底，时间围绕晨曦，月牙之光天际，化身我一次真情，自由约定那边际，但他穿不走线。前面路口加塞，短信我还没回，心事等着他猜，再来来回回试探，总揣摩。